今天我们要来聊一部很特别的古老经文，它有点像会自我毁灭的文字，听起来很玄，对不对？但它里面的核心思想，真的有可能会让你对整个世界的看法，来个180度大转变哦。好，我们今天的主角可以说是佛教哲学里面地位非常非常重要的一部经典。它不止文字优美，背后的历史分量也超级重。但是它最有趣也最让人头痛的地方在哪里，你知道吗？就是它的核心讯息听起来根本就像个谜语。你看看这个句子，对，你没看错，整个经文里面就不断重复这种 A 不是 A， 所以才叫做 A 的句子。这听起来完全是矛盾的嘛？这到底想说什么？而且不是只有一句哦，你翻开经文，哇，一整页又一整页，密密麻麻，全都是这种看起来在自我打脸的逻辑。你第一眼看过去，真的会觉得，这是不是什么写得很漂亮的胡言乱语呀？你可能会想，是不是印错了，还是翻译没翻好？都不是。跟你说，这套看起来怪怪的语言，它本身就是一个设计好的非常高明的教学工具。那要搞懂它，我们就得先来趟时光旅行，回到它的源头看看。我们现在看到的中文版，光是看到译者的名字，你就知道这部经有多厉害了。谁？就是鼎鼎大名的唐代高僧玄奘。对，就是《西游记》里的唐三藏本人。你想想，能让他花这么大力气翻译的经文，那肯定不是开玩笑的。他为了拿到梵文的原版经书，真的是踏上了一场史诗级的旅程。那根本就是一场真实世界的《西游记》啊！所以这就更让人好奇了，到底是什么样的真理这么重要？重要到非得用这种像在讲绕口令一样的方式来写？好，问得好。这个问题就直接带我们切入整部经文最核心的一个概念。答案就是这2个字：空性。这个概念可以说是整个大乘佛教的基石。它的意思是什么呢？他说，我们看到、听到、感觉到的一切东西，本质上都是空的。先别急，这里的空不是说它不存在，而是说它没有一个固定的、独立的、永远不变的自己。好，大家看这里，这个观念超级重要，因为90%的人都会搞错。所谓的空，绝对不是指什么都没有或虚无哦。正好相反，它指的是一种无所不在的关联性。也就是说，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件东西是完全独立存在的，所有东西都是互相依靠、互相连结才出现的。这就像海里的波浪，你不可能找到一个跟海洋无关的独立的浪，对吧？浪本身就是海的一种表现而已。所以，一旦你抓到空性这个感觉，你再回头去看经文里那些奇怪的句子，就会恍然大悟了。哦，原来它根本不是要跟你辩论什么事实，它更像是一个大脑的健身器材，一个工具。它的目的就是要训练你，让你亲身体验到这种万物都是一体的感觉。而且这个健身器材还有固定的操作手册哦。它的公式是这样的，你看，第一步，它会先丢出一个我们很熟悉的概念，比方说智慧。第二步，他会很粗暴的直接否定它，说那不是智慧。然后第三步，他又把这个词捡回来，但告诉你，这只是一个名字，一个标签而已。然后呢，他就把这个公式一遍又一遍再一遍，疯狂的套用在所有你想得到想不到的概念上。这是一场刻意设计的强度非常高的心灵重训。那做这个重训要干嘛呢？它的目标有几个。第一，就是要打破我们脑袋里一个很顽固的坏习惯，我们总是不知不觉地把名字当成东西本身。第二，就是要让你彻底看清楚，标签就只是标签，它不是真实。而最终的目的，就是要用语言这个工具，带你走到一个连语言都到不了的地方。
所以你看哦，当我们懂了这个道理之后，再回来看这一整页的经文，是不是感觉完全不一样了？它不再是看不懂的矛盾了，对不对？这一排排不断重复的字，它本身就是一场精心设计过的修行。你甚至可以说，这是一种写在纸上的禅修。而且我跟你说，这部经文真的是非常硬核，它会把你认知里的一切，从你的眼睛、耳朵到你的想法、你的情绪，甚至连觉悟啊、成所啊这些佛教里最崇高的概念，它通通都拿来用刚刚那个公式一个一个拆解掉。为什么要这么做？就是要把你的心从这些一个个被钉死的概念框架里面解放出来。好，我们用这个表格来比较一下，你马上就会懂。你看左边是我们平常看世界的方式，我们觉得世界是一个一个固定的东西组成的，杯子就是杯子，桌子就是桌子，我们觉得名字就代表了事实。但你看右边，经文想带我们去看的角度是，世界其实是一个不断流动、互相连接的过程，而我们用的那些名字和标签，它很有用，但它就像是指着月亮的那根手指，它能帮你看到月亮，但它终究不是月亮本身。所以说到最后，这部经文其实是把一个非常非常深刻的问题直接丢到我们每一个人的脸上。他问你，如果构成你身体的每一个细胞，你脑中闪过的每一个念头，你心中的每一种感受，如果这一切的一切都找不到一个固定的、独立的、不变的自我存在，那么你一直以来深信不疑的那个你，究竟是什么呢？